青体素不止清体，还清体，提高身体的代谢能力，让受污染的身体回到健康的状态。只要身体变健康，体重自然就降低了。大家好，我们家是中药世家。现代人生活节奏紧张，工作压力又大，往往导致了生活节奏的不规律，经常加班熬夜，三餐外食，甚至喝酒应酬，造成过多的环境毒素会污染我们的体内。毒素在我们脸上叫做痘，叫做斑，叫做过敏，在嘴巴里叫做口臭，叫做溃疡，在肠道叫便秘，叫肠炎，叫痔疮，在肝脏叫脂肪肝、结石、肝炎跟肝癌，在我们的生殖系统叫做肌瘤、囊肿，也叫做内分泌失调。有一句话叫万病之源始于毒，也就是说很多病都是由我们内部的毒素而起，因此如何有效抵御外毒并排除内毒，成为现代人面临的最大挑战。玉典堂汉方清体素胶囊里面有三大清体药草，药草皇后蒲公英可以助消化、清热、退火，万病仙草穿心莲可以促进排便顺畅、提高代谢，还有草药之王的鱼腥草，它具有清热、解毒、消肿、软便、利尿、调整血压、排除毒素等功效，不仅能促进肠胃消化系统、解宿便，甚至还能消除水肿。它的低热量、低脂肪、高纤维的特性也是非常适用来做减肥瘦身。膳食纤维可以促进胃肠道蠕动，能够排宿便、清脂、刮油，排除了毒素，人体就会变年轻了，提高身体的代谢能力，让受污染的身体回到健康的状态。只要身体变健康，体重自然就降低了。清体素不止清体，还清体，多项专利证书以及检测检验，让健康有保障。玉典堂汉方清体素胶囊，天然草本，全身净化，健康人生就从排毒开始，从每天2粒清体素开始。